要想当专家就得认真的，给人看病啊，不能2分钟一个，2分钟一个，就说你看得多久就好大夫，不见得。我的观点啊，一定要认真的给人看一个病，啊，不能够说是潦潦草草的，学生问完了你就不管了，你就开个方子。当然我们现在一大帮学生也都有这词义，就相信了这规定，孩子自个儿你得看，我是这样，所以我看不多，一上午最多看15段，让我看这个特需问诊，我也不愿意看，就是太潦草，服务也不够，不愿意收那300块钱，人家我们外地的病人比较多，来收人300块钱，没有服务，没有质量，没有这个时间给人讲人家的问题，我认为没有好。所以我觉得这个咱们呀，从这个中医角度来讲，就讲究对症状的分析啊，所以大家这点来讲，我个人认为非常必要。比如说这个肺痨，肺痨它咳嗽跟这不一样，肺痨低声咳嗽，一声一声。那当然它还有别的问题了，检查的问题，那可以检查，但是这个不一定。还有一个就是肺痿，肺痿它也是咳嗽严重，痰也不多，气短，还有这个呢，有时候也有这个嗓子发痒，也有这样的情况，那这个也得检查。我们认为啊，肺间质纤维化的病变或者肺间质病变跟肺痿有关系。当然，有的人认为是肺壁啊，这个看法都可以。但是作为肺间质病变的话，它以缺氧、低氧血症为主，离散为主。它的西医诊断的金标准是这病理穿刺，但现在我看他们西医到我这儿看病没有这个穿刺，要做 CT 的。所以这个呢还可以理解。还有一个鼻球过敏鼻炎这个，因为这病本身它就有过敏因素，它这有什么呢？鼻子痒，打喷嚏，就像那个伤风那个症状。所以在临床当中，早上起来，晚上它就有时候有这情况。它作为前期症状，原来哮喘这个病，结果哮喘西医作为先兆期，但是先兆期不等于就是过敏鼻炎，这两个是有差异，还是可以鉴别。我想从这个这个病来看这个病来看，还是需要把它搞清楚。我所以说要分一分，就是因为这个误区比较多。这个病啊，虽然不是大病，但是治疗还是麻烦。有的病人是东跑西跑，市场上呢也有好多不正常的宣传，造成病人是上当的不少。这个我想呢，我们在治疗过程当中，在一开始就不是很熟悉西医所说的这个情况。后来我们经过临床这个初步观察积累呢，才这方面，才在这方面这个考虑多的，那么才看到了另外的一个规律，它是这么来看。那么这个后来查阅分析一些资料，这个和这个哮喘的病名啊，这个才开始有这个。我们曾经查过有一篇报告，70%
70%的不有一个写的资料，实际这个病的认识啊，这个不很清楚的比较多。因为刚才提到的是跟感冒后可能有什么差别，还是有差别，差别程度，它在临床表现上是有相近之处。有一组病人啊，因为感冒可能还可能发展成气管炎，还可能也发展成其他疾病啊，这是常见的。那么他也有一组病人，感冒好以后咳嗽很长时间，啊，虽然是慢性咳嗽，好多原因，但有一部分是以表现风热为主的。那么他在咳嗽后到感冒后，这个咳嗽呢也有跟那个效果，跟咳嗽病的效果相接近的症状，但是在诊断上来讲，这个只是说它没有达到这个咳嗽型效果这个标准，激发试验条件没达到，但是敏感度很提高，还是有这种情况。那这个，我想情况呢，这个我已经刚才讲了，这个我的病人里头啊，就曾经用过抗生素的比例将近占2/3，曾经用过这个有些地方这个药啊，哮喘王啊，哮喘专家们就弄的那个些个说是胶囊也好，或者片子也好，包面料也好啊，就是中西药混合在一块儿，这个也是这样。所以这个病呢，给病人造成的这个困苦啊，还是有相当的程度。我呢有一个湖北人，那个人啊，他说他条件不好，我说条件不好，你跑北京来看病。他说我不光去过北京，我还去过广州，还去过深圳，还去过上海。我说你怎么你不是生活困难吗？他说我铁路的，这铁路还是不花钱，这铁路的。从去了以后啊，每1、2个月就去一次，这病人挺好，湖北的，哎，气的，那小伙子每次是早晨到那儿挂上号，摸不半天给家了，外线他去的晚，人家早就挂上号了，他这个莫名其妙这个加号。这有的人挺苦恼的，你看他跑那么远去，所以他这个对病人呢，还有黑龙江的，我们的病人还有黑龙江的、新疆的，这个江苏的、山东、河南的都有。他有的是在那个河南有这个知道那个哮喘那个医院，从那拿那个药，吃了以后离不开了，成年的事。所以对病人来讲啊，我们这个有一个了解到的情况来看，还是挺不容易的，可以说，这个有些病人是好几个人跟着，那现在的病人呢越来越多了，这个说明他这个病呢逐渐认识啊，他病人也认识。我刚才讲的以风为本啊，也是谈到了这个特点。因为他这个咳嗽呢，我从风上来谈呢，我们呼吸界啊，这个大部分还都认可这个意见，认为风善行受变，风为百病之长，其性清凉，风盛暖急，都跟我们这个表现相吻合的啊。突发、呛咳、暖急啊，刺激性咳嗽都是风的特点。痒啊，瘙痒、
因素啊，冷空气啊或者异味啊、刺激啊都可以发生。所以这个就从风邪这个角度啊来认识它的基本情况。那么由于确定的以风邪为主了，那就针对这个风邪的时候啊，造成这个气道的失衡，那么造成肺气的失宣、速降失常，造成气道的不平衡啊，造成气道的顽疾，那么它就可能出现这个咳嗽上吐这个症状。那么它呢，跟过敏有关啊，有时候喷嚏啊、鼻子发痒啊、这个鼻塞啊，也有一个伤风的一个感觉啊。所以从气道来看，从它鼻子的这个前期的症状来看，从这个过敏来看，说跟这个风动气逆啊、风邪啊是有关。当然，这个风里说有人提到是外风还是内风，有内风，也有外风。因为这病可能不是一个短时间，急性期当然属于外风，慢性的呢还是这个内风啊。所以在临床当中，它可以有这个从这个疏风宣肺、缓急解痉、咳利咽这几个方面来作为主体来说啊，主体思路。那么这种以风象啊所建造的呢，这个情况呢，这个用的是疏风药啊，当然疏风药这个是一个方面啊，因为是咳嗽嘛，还有以呼吸这个角度的疏风药为主。这个刚才我讲的这个思路，这个思路是从风考虑的，认为它是风盛顽疾啊，风邪犯肺，肺气失宣啊，气咽啊、气道啊，这个咽喉不利啊，它有这么一个情况，那么我们立法的这个疏风散风啊，要疏风宣肺、止咳利咽啊，这个思路。当然，它还可能有别的了，有别的内容了，那是另外还要有一些变化。它这个散风啊，它就本身也有透理的意思啊，也改善这个敏感度的问题。从这个缓急啊、解痉啊、这个疏风啊，也可以用舒缓气道啊、舒缓气道的药。当然，润肺的止咳的药也是离不开的。所以临床在观察到啊，感受到这个效果啊，我们认为还是不错的。所以呢，在这个病来看，这个由于中央电视台、中央4台采访是大前年的事儿，一直到现在呢余波未尽。电视台收到这封信了，他还直接给我们。所以这个可见的这个病人之多，可见的这个病人之苦恼啊，这个东奔西跑啊，还是很严重的啊。这个必要的时候呢，除了解痉以外，必要的也用一些润肺的药啊，也有一些润肺的药。所以临床啊，这个做课题啊，做观察呀、做对照的时候啊。这个也还都是比较满意的啊，这个思路。加减也有啊，加减也有变化啊。一会儿我把这个加减的问题啊，再说一说。因为风邪犯肺啊、风热的也有啊，也不能排除啊。我倒是这个观点不是说是，我们有一个呼吸界的一个大夫，这个治疗哮喘是文化从始至终，我不敢说治疗这个病从始至终，但是我觉得还是应当有加减，不能说是就是一个。因为这个病它有一定的时间，它有反复，它的特点，它有这个有诱因。
所以它的 B 型产生有好的见证。所以这个认识一个疾病，所谓整体观念，这是其中内容啊，这个是离不开的。刚才讲了，说是黄痰，那你不得用清肺化痰吗？是不是？要风热的话，这个疏散风热就行了。所以寒象的话，那你还得有一些这个辛温发散的药，是吧？所以在临床当中我所表示这个意思，就是还要进行辨证分析，加以变化。那么也有这个阴虚肺燥的，过去这个治这个病这个从燥邪来入手也不少，也比例还是有一定的比例，也确实有一定效果但是它会比这个抗生素比这个也有一般普通话还要好一些我们也做一个收紧。这个有的还可以见到一个燥邪的大便干的还有口干的还有这个病，那你必然加一润燥的药了，是吧？在这个临床当中，少痰的干咳的比较具有刺激性比较强的下里有舒缓的药，但是不同的情况，我总结了一下不同的药物。因为这病情这个一般来说1-2个月有的1年4季，有的就是一个季节就是秋天或者春天一个季节发作就有，有的常年发作就有，有的每次感冒以后就有有的其他的因素也可以诱发，运动激烈运动也可以诱发，所以这个在治疗这个急性期的、亚急性的或者慢性的是不一样的。在用药方面，还要考虑到这个标本虚实这个它也是疏风的一种角度射专也是。牛蒡子牛蒡子这个不是一个微药，也是偏一个凉的一个药。那么它呢，经常有气道阳炎和的这个阳，我们用这个好。枇杷叶这个比较平的了它也有润的作用润肺的作用，止咳的作用也很好，此院也是这些主方是这么个主方，那么这主方呢，它整个来看有疏风宣肺的有这个止咳止咳利咽了这么些内容。这是它这个主方。那么家里情况不同了，我考虑这么几个方面，一个就是这疏风药疏风药，比如伴随它有流鼻涕伴随或者叫鼻炎也好，或者前期症状也好，那有时候我也加一点这个荆芥防风那麻黄蝉蜕姜蝉地龙全蝎，这也都列在疏风这里边了。特别是这几个动物药，地龙跟姜蝉地龙跟那个蝉蜕这2个药。那么这2个药呢，在临床当中呢，我是用的也比较多的。这个多的意思就是，它既能缓急，也能疏风止咳，也能散风所以在临床当中另外还有一些姜蝉跟全蝎这2个药，它也是从疏风这角度。假如比较重的咳嗽比较重的，这个风邪情况比较突出的，那么还加一些地龙跟全蝎。所以这是从这个疏风这个角度呢去选择，不是把这个都堆在上这个呢我想是这几个动物药也可以选它这个2个或者3个看情况。第二个就是疏风散寒的，疏风散寒本身它就有一个麻黄它有个树叶，
但是你要寒性寒比较突出啊，有点恶寒的，怕冷的，有这个清鼻子的，或者是多少有点白痰的啊，那这样的病人呢，或者就还是可以加这个桂枝啊、细辛啊、白芷啊，所以可以加这么一点。这是从这个风寒这个角度啊。第三个就是宣肺止咳的，宣肺止咳的药，这个也可以选啊。我这个呢，这个有宣散的药啊，也有收敛的药。那宣肺的药呢，它止咳的主要呢，杏仁、柏树啊，或者口中花啊这些个药。那这个缓急解痉的啊，这个药呢，你看我用的还是这个选择的这么几个风药：地龙、全蝎、铁杆，既有疏风缓急啊，五味子、白芍它有收敛的作用啊，收敛气道，舒缓气道啊，除此也是。这米窍现在这事儿，因为这个有的地区啊，他用它放在这个火锅里吃，造成吸引顾客。现在都禁用了。原来我们那时候，我们刚毕业的时候用这个不限制，现在限制了，得开红处方了，另外的方。实际上，咱们国家这米窍现在量很大，甘肃那边专门种这个专管的啊，专管。但是用的很困难。我前2年用还方便呢，这2年买的时候还有的人还有限制。我问药监局说可以用啊，他说可以用，但是临床当中有的时候就买不着。我们这医院这个药房他这么说，但是有的医院有啊。这米窍这个我在什么时候用呢？就咳得非常急的啊，架着我就用几天，不太有作用。当时我是不是担心这个药？并不是担心，但是他用几天就可以了，没必要给他常吃，常吃不好。毕竟这个药里边也含点这个所以这个药呢，我是个别的用，现在是短时间用。疏风利咽这个啊，蝉蜕啊、清果啊、柯子啊、这种啊，这也可以选啊。但是我选择这个别忘了蝉蜕，其他的相对少一点。柯子呢，它有收敛作用；清果呢，它有任何的炎症。第6个就是养阴润燥这个药，因为这个清热救胃汤也有效的，也有效，就从润肺的，从这个燥气这个角度来看，它也有一定效果。那么像麦冬啊、沙参啊、枇杷叶啊、火麻仁啊，像这些像梨皮啊，它有一定效果啊，但是不彻底。再一个清肺化痰的药。清肺化痰药我不太愿意，我是把这个川贝写上了，我不太愿意用川贝。你现在川贝又小，又还贵，不用它也一样可以。但是传统来讲，用这个药还是比较多的。我强调用祛痰的话，这个黄芪、鱼腥草，还有金荞麦啊，它要有痰热，要有痰防痰。金荞麦有一个片儿，有金荞麦片儿，治疗肺痈的。原来这个叫细菌性感染有效，所以它这个防痰呢，基本上是有细菌感染。可以用一些个就痰热嘛，出现痰热的，也可以清热化痰啊，来进行治疗。在后血化瘀的，就是在慢性病时间比较长了，加一点后血药，可以对它这个肺络的损伤呢，有一定这个
益气的是一方面，养益益气的，太有肾为什么？黄金同时还有一些山芋肉枸杞子、肉苁蓉、五味子、冬虫草，这些药呢，对这个岁数比较大的、这个时间比较长的、病程比较久的，那你还是要可以考虑。所以我从整个来看，就是这么几个方面儿，一个主方下边有个加减，加减的内容可能比较细了。因为这个病呢，它的时间可能比较久，它的反复性也比较大。这个它的这个治疗难度呢，也还是西药，用西药，它也不是立竿见影，它也是做8周以后，8周以后。那我们治疗这个呢，不用有2周效果还就可以。当然，你为了巩固或者防止它这个复发，也可以再多吃一点，也是可以。有疏风的，疏风散风的，有疏风散寒的，有宣肺止咳的，有解痉缓急的，还有疏风利咽的，还有养阴润燥、清肺化痰、活血化瘀、调补肺肾这几个方面调补肺肾也可以考虑一个养阴润这个方面所以这个治疗提供几个加减变化，供大家考虑。第6个下边我讲的这个新药开发研发这事儿，这个新药开发这事儿我跟大家说什么思考？因为这个题这个药在临床上我们使用，这个研究生也做过这个病越来越多，我们看的病人也越来越多，但是这个药呢，是这病的注成药没有。2004年的国家基本药目录，2006年也是，2006年新出了一个，04年那个国家基本药物目录内科它的号01，咳嗽的01、02排号，它里边有10类，66个品种是咳嗽的，就是说我们国家实行的基本药物目录制度，按道理，医保或者是这个公费医疗或者其他选项的时候，都要以这个做根据。所谓国家基本药物目录呢，就是这意思。好多国家还用药的时候、选药的时候都要从这个里边来选，所以人们都争抢要进这个基本药物目录。但2年修订一次，今年还没说，反正2、3年要修订一次所以这里边是一个很权威性的，是药监局主持编制的。那么这里边咳嗽里边有66个品种，哮喘里头有5类8个品种。那么这里边我看了一下，这10类的66个品种没有治疗这个风咳。这治哮喘这个5类里头8个品种也没有治疗咳嗽变异性哮喘，并且它这5类里头这个咳嗽也不都是治疗哮喘，有一部分分类的时候，前几年分的时候，有一部分就是咳喘、慢性支气管炎这几种。这个，所以为了这个满足于这个患者的需要老有病人来信问你能不能寄药？我们也不是卖药的，你能不能
回答，所以都是用汤药来治疗。所以这个问题呢，我觉得这个规律性还比较强。那从疏风利咽的角度、宣肺止咳的角度，还是可以开发一个药。所以基于这个思想啊，才提出来的。所谓疏风宣肺啊，还有效果比较好，这是说的变异效果。那么我们普通的不受责任，这个开发的目的就是这个。这个药呢，已经是在2001年报了，对，2001报的是这个新药开发的积极项目，03年申报的新药，03年，最近的23期临床已经结束了，这个去年年底报到药监局了，药监局现在比较乱，现在这个比较麻烦，事儿比较多，这个审评工作呢，虽然没有停止，但是也受到影响，所以这个正在等待批产正式生产，快就要下来。所以这个就是为了解决这个病人比较多这个又是一个误区比较多的病，所以出来以后会对我们这咳嗽这个问题的处理做好。那么这个速方止咳这个胶囊它是通过我知道是西苑医院签署了，西苑医院有天津中医学院第2附属医院，有辽宁中医学院附属医院妇产科，有河南中医学院第1附院妇产科，有广东省这个中医院妇产科，还有武汉的一个协和医院，有协和医院中医科，这么几个地方在里面是23期临床。那么这个药的功能主治这个明确的大家看看，一个感冒后咳嗽，我们报这感冒后咳嗽的时候还没有提这名儿，西医，他的见文件是去年11月的见，也就是说，这不是根据西医的来弄，而是根据临床当中所见到的感冒后咳嗽，这是一个。第二就是咽炎痒咽和痒了就咳嗽，强咳、镇咳、气急鼻冷，风气、异味等因素呢诱发或者加重。或者夜间或者晨起的咳得比较剧烈，特别是晚上，这也跟效果相一致。你看这感冒咳嗽，它也有这个症状，多呈反复性发作，干咳无痰少痰脉沉，临床用于什么？用于感冒咳嗽，这做病名来对待。咳嗽反复发作，即咳嗽型哮喘和上症。这是那说明书的这个功能主治就是这么确定的。看出来临床我们临床做的东西，我们在这个开发药的时候也要把它的思路贯彻进去，相符合的相符合的。我们觉得开发药的话，就要选择人家需要的，市场上没有的。有符合中医理论的应当说也有一定创新的，这样的药才有意义。就像现在前2天我们在这个药监局找这个地方标准，找国家标准，呼吸药，杨博士也给我这一组，呼吸药的250几个药，就没有这个药。地方标准转国家标准也没有做更多的东西就转了。现在问题就来了，
临床大夫开发出的药比较实际。我们曾经参加药诊的时候，有那么一个搞药的，于哪个知识药物研究所，就从书本上找一个方子，回来就开发药。他也没用过这药到底是干什么用的，怎么用，就这样用，不是被我们所欢迎和支持。这些你问他问题的时候，那时候答辩还有什么呢？还要问他。我们作为审核专家，被答辩的就开发者研制者，要做答辩的提问题他答不上来，提中医他也说不上，他搞药的嘛，他就是为了开发这个药，你这有什么意思？把一个药图制，你看鱼腥草有多少种？鱼腥草注射液有100多家生产，批了将近200来个品种，批号，所以这些药就不一定对整个发展有益。170-180个厂子，你怎么监督监管？你要把这个做个品牌的话，鱼腥草注射液加上几个大厂来做，质量也可以保障是，疗效也可以保障这也不会出太大问题，出了问题好找。你现在干好几十家，出问题就好几十家，有材料的，有不良反应报告，你这怎么弄？所以我觉得这个开发药的时候我赞成咱们临床大夫要做了解这个怎么过程，有什么要求，有什么这个需要做什么工作，那不清楚的可以问这个相关的我们这个墨子他们很好，都清楚这事儿，还有一定程序的不是说中药开发就没有程序，不是那么回事儿。所以我觉得这点顺便跟大家希望大家自己也好经验，能够开发。你看这我们就做的药效就是在报临床前的做的药效，还有止咳作用，还可以延长这个纯属咳嗽的潜伏期当时那个做的药里的对这个病认识还不是很清楚，还是传统对。也有抗气道炎症的和乙酰炎症的作用的药，所以在这个临床当中呢，这个也做了这方面这个实验，也做了这个模型做了，因为它这个评一个药，它事前先做这个药材你要清楚，工艺制剂。它的药效学，它的基督慢读，它的质量控制都得有，都得按西医那么走。像原来说咱们自个儿打个丸子，他没人管。现在在开发的在这个同仁堂这个做丸药的时候也没人管，也可以随便。上海那个拿那个汤药熬成膏丝那也没人管。那也可以制作咱们大夫也可以给人家，比如说治病的时候像脉巩固疗效的你也可以做成丸药，也可以做成开成10几个药、20几个药、30几个都可以，把它研成这样。现在的学生们都不知道了，我们上学的时候都知道这个，我们都做过的丸药，上药重为细末，炼力为丸，每丸9克，日3次，得有这么一句话。他那药铺就现在同仁堂就给你做了。那膏丝呢，你自己熬上海那地方，这个江浙那地方，他把这个药熬了以后呢，浓缩完了加上蜜或者加其他的料，完了他再熬成膏。他冬天禁补的话，他就用补料；当然用清火的话，他用清火的药他也可以，他这边
还有这个广东这个煲汤，那也没人管，你爱搁什么搁。我看搁不要的多啊。这个70年代在北京搞过一个中草药展览会，那么好多人可能也不知道。那我跟广东人在一组，那时候这个中草药黄芪这个还不好买了。我北京毕业的，我的鼓动我去给买点这个黄芪，品牌的黄芪，打针，就说，所以呢，他是想让这个煲汤的用，那个茶，凉茶、热茶的，北京这个上海是凉茶多，在广东，还有各中草药，什么郑老、郑铁曹有个郑老凉茶，王老吉这个都是属于这类的。那个好多中草药，那在临床当中啊，我们可以利用这些方式啊，给病人吃，不是不可以。或者有人用药膳了，这个啊，但是开发药的时候，它有点差啊。这在临床当中，这个我们这个做的是核的，做的抗原的啊，抗激道反应的，那拼出来了。还有祛痰的作用，因为这个药呢，虽然祛痰作用，祛痰不是主要目的，但是它也有这个祛痰作用。啊，这个在这个实验当中看出来。还有就是刚才说的这个扶正的啊，这个啊，调节免疫。这个这个问题我也不怎么看，但是我们这个药它还是有这个作用。但是这个调节免疫，我免疫功能低下这句话，在电视台已经很普遍了。老百姓、病人，他都知道，说我这免疫功能低下，你给我怎么治？他只是这个把免疫功能这个问题调节啊，作为一个好像很这个不是很全面的一个认识。